哎，但每个人运势不一样了哈、嗯哦，就是说，但是我们活到一定年纪的时候，就可以感觉到，哎呦，有运势曾经好的时候，哇，真的好顺哦，觉得一切都很好。说、嗯、俊逸，这些年你是小发片出专辑，但可是一直都很波折。我的上一张专辑大概2014，然后那个时候也搭配演唱会，然后2014之后，感觉好像一切都应该要继续往下走，往上走，然后可是真的从2014过后，工作量就大幅的减少，然后少到我好像就在一瞬间一瞬间就好像开关关掉这样。可是我有认识一个蛮厉害的占星师朋友，然后我们很要好啦，然后他就跟我讲说，我在2019年的时候，他说哦，你接下来因为我的十年都会不太好，然后他说可是你2019年的时候应该会稍微好一些，因为可能会有一个比较大的活动，这样子，然后那个活动不知道是什么，就2019年的时候我就接到了跟黄小虎一起主持的一个音乐节目，就爱放音乐。然后呢，结果嘞，我们就在疫情当中，疫情前，然后我们很努力的做这个节目，然后就也收了。然后过没多久呢，2020年、2021年呢，就疫情来了。然后，结果那时候想说疫情，你是被黄小虎带衰的，搞不好是我带衰他。你有黄小虎的星座还是紫微命盘吗？稍微合一下。对，然后他这些年也很好，对，对不对？其实他很好。然后，可是你说这十年，我这个朋友也一直跟我讲说，你就是处在一个饿不死，然后可是你有智男生。然后可是饿不死，有志难伸，就饿不死，富不了，就卡在中间了。然后就是会过得蛮苦的，然后心里苦。对，然后2020年之后就疫情了嘛，然后疫情，我的朋友突然跟我讲说，哎，你明年还会再做一个活动？我说我还有节目还是什么吗？他说不知道，反正就是会有一个几月的时候会有一个什么活动。然后那一年赵永华就找我开演唱会。那么准哦！然后开了演唱会之后呢，他说哦，他说那个活动会开启我接下来另外一个十年的，他等于是一个很重要的开始。他说那活动死活都要接下来。结果呢，这个演唱会呢是我现在的老板自己买了票，带他太太在底下听我唱歌。然后那时候写了一首歌叫《碰啊》，然后我说这首歌呢是我。觉得跟大家一起作伴的一首歌，那我不知道有没有机会这首歌会不会发行，因为我觉得这个歌对我来说它安慰了我很多，然后默默的吴总就后来跟我讲，他说当时他就跟他太太说我们帮他发吧，然后就因为那场演唱会开始，我们这首歌听听看，这有版权的问题吗？应该没有，没有唱还没发，版权就在我身上。唱，有啦，有发的吧？唱了。一条路，一段情，一片天，一支嘴，一首歌。一段事，一世人，一个字。他的声音很有穿透力，好好听哦。然后也很感动，对，然后就从这一首歌开始。对啊，也就是说，现场上，对啊，再去都不顺多少年，其实大家都忘记了。哎，你要抓住这个机会。才可以让大家重新想起来说，其实林俊逸很会唱，然后我把我很孤单、很需要人陪伴、很需要身边有一个温度的那个感觉写在这首歌里面。然后底下的人也都感受到了，尤其是吴总。对，然后就说我们帮他发吧，然后就后续我就签了新的公司，然后也就发了片。对啊，所以说其实啊，也让观众朋友看。看我们节目，有时候不顺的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
还是要出去走，碰到有些机会还是要抓住，把握住，对，把握住，因为它可能就是一个契机。对，有时候处处是贵人嘛，对不对？好，我们来请教一下白宇老师，哪些星座的人在今年可以一展身手？我们参考一下太阳上升和金星看第三名，牡羊座，行动派啊，行动派。发挥能力更高起点，牡羊座通常都是需要一个被认可的状态。那他在被认可的状况下，他的能力是很容易被发挥，因为他有点像一团火被点起来，他这时候有自信了，他的能力才会被彰显出来。不然他更多的是急躁，或者是看别人需要什么。那更高的起点，如果他的能力能发挥出来，真的就是量变到质变，到了更高的起点。而今年牡羊座真的会有被认可的伯乐出现哦，就是认可他的伯乐出现。比如说像今年我们前面就是王月月姐，她不是有舞台剧吗？本来没有要当女主角，她要当女主角，她就是牡羊座，这是非常好的一个代表哦。那我们来看第二名，天秤座，朵琳哥，天秤座一展身手哦，是怎么一展身手？乘胜追击，积极变现，积极变现，要卖了，要卖房子。对，我觉得像天秤卖房子，两个老师都这样讲。朵琳哥，其实你要有目标。这几年天秤座的状况就是我什么都会，什么都能很快做到，但我心里面兴趣缺缺，对自己没有什么自信，甚至说对别人没信心。我觉得对环境和对别人能不能看懂我这件事情没有信心。对，我觉得变现这件事情不一定是卖房子了，我觉得反而是朵琳哥，现在你什么的资源是拥挤，就是拥挤嘛，塞的最多的这件事情要思考一下。比如说您直播吃的还是什么，就是您要思考一下，因为今年天秤座要最重要开启这个机会和变现的钥匙就是我的目标在哪。那每个人的目标我不是随便找吗？我今天不会写歌，我找的目标是我出唱片，那不就是死吗？不可能。对，但是朵琳哥，您今年的资源和您今年的人缘在哪里？这件事情要认真想，千万不要被大环境的这种低迷或者说大家的压力所困住。大家困住那是大环境，可是就是在大家困住的时候，有一些人需要当领头羊出来告诉大家说，其实我们努力会有成果的。天秤就是其中一位领头羊。好，所以今年天秤座就是什么，要有目标。好，最后我们来看第一名，摩羯呢，细细的摩羯，金牌合作成为典范。怎么说呢？怎么说？摩羯这几年其实就是十年磨一剑呐。我相信您家如果有一个铁棒的话，一定磨成针。绣花针。对，所以但摩羯最擅长的就是这件事，磨绣花针这件事就是累积。为什么前面说摩羯是没有弹性呢？因为摩羯认为有弹性的人基本上是他不定性，对一件事情不够专精，也不够专业。如果我今天要拿出手，我要对大家负责，那对大家负责，我必须要认可我自己。我怎么认可我自己呢？摩羯通常都是，比如说像盖大楼一样，上面是20层，其实他下面要盖40层，负40盖好之后，上面20才会盖。对不对？在家里面什么我不开心啊，我在跟猫培养感情啊，看起来好像他放弃了自己的很多事。事实上他认为，如果我今天没有把这些就是负40层的事情累积好做好，我出去也就昙花一现嘛。对，对，尤其是前面你也经历过，我们分析一下哈，俊逸的流年啊，冥王星过境你的太阳摩羯第11宫。冥王星，流年的冥王星，你的太阳摩羯呢在第11宫，11宫呢就是跟大众社会、跟你的人脉圈，以及你站上舞台之后，你的人缘、你的桃花源、你欣赏你的人，这是本来是很好的。你太阳在这个位置，就是很容易当大明星。但是呢，这几年呢，冥王星刚好过境，冥王星一旦过境，都是10年起跳。对，尤其是在2017到2022年。这段时间过境，就会让他觉得说，我明明是一个很厉害的人，就好像孙悟空，但是呢，被太上老君关在炼丹炉里面。对，就是我有志难伸。但是另外一个流年，土星在你的12宫。对，土星在12宫代表什么呢？12宫是跟我们的心情有关，跟我们的潜意识、直觉，甚至是我愿意去付出奉献，但是呢，我觉得我没能力、没自信，没有那个就是大家能拿得出手的那么多资源，所以有点，你们明明很好，但有点妄自菲薄了。
当然摩羯就喜欢人比人，然后就啊、哦、我也没有他好，我也没有他好。我觉得对自己是一个很棒的推动力，但是太多了，因为冥王星过境的时候，这又有点太多，变成自己压垮自己。我心里面有一个太严格的教官，嗯，对我否定了我的缺点，连我的优点都否定了。嗯嗯，那再这样下去的话，什么时候跳跃呢？建议七月到九月中是第一个跳跃的机会，小小的试跳。然后中间你再会去学习啊，去调整啊，甚至你反刍一下，到十二月就今年年底，会是你一个很新的跳板，对，而且这个跳板是会可以成为典范的。跨年啊，对，跨年，所以比如说，对，比如说大型的活动，或者说突破自我的方案，甚至是你很羡慕别人，但你认为自己做不到的事，我觉得都可以尝试。哦，哎，说不定换小哥跨年模仿你。小哥模仿林俊逸，林马林马，他现在在休息，不要吵他。我帮你想一些新的。对，所以我觉得俊逸是今年是倒吃甘蔗越来越好了、嗯。我觉得你可以为自己的未来做一个有信心的动作。嗯，谢谢大家，祝福大家都可以把握自己的机会。